相信我，你已经喜欢上人家。讨厌，心有趣的变态。我不信会有人无缘故拿生命冒险。你一直在我面前晃来晃去，我根本就没地方躲。你该不会是想再跟我换房吧？感情是无法自控的，就像你当初无法自控的爱上我，我现在也无法自控的爱上了你。你俩什么时候变这么好了？我看你是对米朵没安好心吧。米朵是我女朋友，你没资格带她走。香兰为了我，你做了很多以前从来都不可能去做的事情。如果米朵欺骗了你，她爱上了我。下车。别留下我一个人好吗？小亮，我男朋友。每个人都会有秘密。从你抛下我的那一刻，你就已经失去你的儿子了。我要重新把米朵追回来。你愿意嫁给我吗？相信我，你已经喜欢上人家。讨厌，心有趣的变态。我不信会有人无缘无故拿生命冒险。你一直在我面前晃来晃去，我根本就没地方躲。你该不会是想再跟我换房吧？感情是无法自控的，就像你当初无法自控的爱上我，我现在也无法自控的爱上了你。你俩什么时候变这么好了？我看你是对米朵没安好心吧。米朵是我女朋友，你没资格带她走。香兰为了我，你做了很多以前从来都不可能去做的事情。如果米朵欺骗了你，她爱上了我。下车。别留下我一个人好吗？小亮，我男朋友。每个人都会有秘密。从你抛下我的那一刻，你就已经失去你的儿子了。我要重新把米朵追回来。你愿意嫁给我吗？